第51集。我说：“海琴，你冷静点。”你也不是好东西，你们两个狼狈为奸，很快就有人跟你们算账的。说着，他在门槛上坐下来，撒泼般嚎哭起来。这时，疗养院里的人都被惊动起来了，走廊里挤满了看热闹的人。管理人员怒冲冲赶来质问。我和韩雅找不到合适的解释，异常尴尬。这时，电话铃突然响起来，韩雅拿起听筒，如获救星。是我是韩雅。对，他在我这儿。不知道他为了什么，又哭又闹，影响很不好。您到这儿来吧，越快越好。谁？我问。他用袖子抹了抹汗水。关海涛。他把关海涛要来的消息附耳告诉管理员，管理员便嚷：“散了，请回到各自房间休息。”人们散尽，关海琴仍在悲泣。后来，把头斜倚在门框上，闭上眼睛。有几次，我想劝说他到屋里来，韩雅都冲我暗打手势，不许我去接触他。这时的韩雅异常可怜，她那沮丧的面孔极为难看。雨似乎小了点儿。一直等到关海涛来，关海琴始终闭着双眼。如果不是双手轻轻抖动，还真以为他睡着了。他在哪儿？从走廊里传来关海涛的说话声，跟他一起来的还有一个穿白大褂的陌生医生。听到他的声音，关海琴跳起来：“都给我滚！都是骗子，都是杀人的凶手！”抓住他！关海涛喊：“别让他跑了！韩雅，你还傻什么？”哗啦啦，常落地窗的玻璃破碎了，从海滩卷进来的风雨刮进屋里来。关海琴倒在玻璃碴子上，他的双手和苍白的脸上滴下鲜红的血。我和韩雅过去，将关海琴抬起来。这时他已休克，身体软得如同烂泥。好容易才把油衣和湿鞋烂袜子剥掉，原来脚板上全是血泡和伤口。骗子！昏迷中，他仍喃喃自语。放在床上，医生为他检查身体，心脏、血压都没有什么问题。这时，疗养院的医生也赶来帮忙处理手和脸上的伤口，并为他注射药剂，促使他醒来。他睁开茫然的眼睛。看着我，我是医生。医生盯着他的眼睛问：“告诉我，你怎么不好？”没有回答。你觉得手很痛吗？没有回答。医生用手去触那伤口，他像触电般猛然一缩，咯咯笑了几声。海琴！关海涛探过身来。滚开！关海琴挺身而起，医生马上将他按住，并说：“关书记，请你们退出这个房间，病人需要安静。”除医生，我们都退到门外。雨淅淅沥沥地溅在走廊玻璃上，关海涛掏出烟卷，用力吸着。韩雅凑过去：“关书记，给我一支。”吸着烟，关海涛告诉韩雅，大约1个小时前，关海琴突然闯进他的办公室。当时他正和省委马书记通电话，研究2次去死海试捕的计划。关海琴打断了电话，他看到妹妹的神态，几乎吓呆了。问他从哪儿来，他也不说，只有一句话：“骗子，你是骗子。”这时他明白，
海琴精神失常了。他试图稳住他，离开办公室去找医生。等他回来时，关海琴不见了。他打电话与多处联系，均无海琴的下落。后来想到了疗养院。这时医生出来了，关海涛问：“怎么样？”医生说：“我给他吃了药，估计很快就会睡着，精神不正常，这是肯定了。更确切的诊断要在入院之后。我现在想知道，病人过去是否有过类似情况？没有。他结婚了吗？没有。有男朋友吗？”关海涛沉吟了一下，看了看韩雅：“就算是有吧。”医生转向韩雅：“你们之间最近有过情感波动吗？”韩雅迟疑不答。“我是指严重的精神刺激，例如你是否另有所爱，想将他抛弃？”“没有。”韩雅断然否认。“你也不曾发现他有过精神反常吗？例如狂喜或忧郁？”“他近来心情很不好。”“能讲得具体点吗？”关海涛说话了：“这就不必了吧，医生。如果你断定他的精神失常，这就可以了。希望你能用最好的药物将他迅速治好。”说着，他的眼圈有点红了。既是党委书记，又是亲属，关海涛的话，医生怎能不尊重呢？医生给关海琴服的是镇静药，关海琴睡得如同死人。这不仅是药物在起作用，也是因为太累了。他被抬上救护车时还说梦话。救护车走了，回到韩雅那冷风酷雨的住房内，心情怅然若失。韩雅哭丧着脸从地上抬起关海琴的油衣和鞋袜。那雨水，那泥泞，那血迹，更加剧了心绪的烦乱。突然，韩雅拍了一下大腿：“糟糕！又怎么了？”我问。“这是我父亲的油衣。”“你怎么知道？”“你看衣领上的字。”我仔细看了看，领口里有灯塔二字，是水平胶灯塔的公用油衣。“还有这鞋子，这泥泞！”他惊慌地说，“一定是从水平胶灯塔冒雨来的。”“他到水平胶去？”我说，“一定是为了你们的婚事吧？记得他在信中坚持要你父亲出席婚礼。”韩雅根本没注意到我的分析，他似乎被某种不祥的预感震慑了，仿佛将有一场灭顶之灾即将降临。“那儿肯定发生了什么大事儿。”他喃喃自语。“天哪，什么样的事儿才能将他弄成这副样子呢？”“我到水平胶去一下吗？”我说。“水够浑了，你何必又去插一腿呢？再说，你也没有空闲时间呢。我那政治部副主任的任命已经下来了，这1、2天即将公布，你必须赶制简报。”“明天？”我又说，“我到医院去探望海琴，他不会总不清醒吧？”也只能如此了。第52集。转天上午，我到港口医院去，医生告诉我，关海琴的病势很严重。港口医院是个小医院，没有治疗精神病人的经验和器械。经关海涛同意，已经转到省精神病院去了。省精神病院在省城近郊的一个风景区里，我后来也曾去探望过。那儿的医护人员对我说，病人不想跟我会面。此后不久，小雨水产基地的气氛突然紧张起来，又和突出政治大讨论学习运动时那样，
将所有的鱼轮都调回港停产学习。这次的学习名目是向党交心，要求海狼们背对背揭盖子，揭发一切反党的言论和行动。其声势很像文革初期的横扫一切牛鬼蛇神，因此后来有人称之为小文革。党委为什么要搞这个运动呢？据说是出现了一股抵御小雨208号英雄集体的反革命逆流，又有人给中央写了反革命匿名信。这一绝密情况自然又是韩雅渗透给我的，他已经是政治部副主任了。运动结束，有11人被清理出船员队伍，但紧张的气氛一直延续了很久，达到了一说小雨208号英雄集体，人们便有点谈虎色变的程度。后来我被省委马书记要走，说是借调，任务是筹备一个大型的小雨208号英雄集体展览，由我担任展览会筹备委员会的总编辑。搞展览会可不是个轻松的工作，又要编写又要绘图，一次又一次的审查，无休无止的修改。一晃几个月过去了，我只能从韩雅偶尔的来信中知道小雨水产基地的情况。他作为政治部副主任，忙得更是不亦乐乎。后来连他的信也很少见到。关海琴一直在精神病院，韩雅也曾去探望过他，据说他们也见了面。韩雅在信中告诉我，他瘦得很厉害，神情忧郁，不像个精神病患者。无论怎么问他话，他都不回答。他的身孕不小了，医院并没有把他放在其他病人中间，他住的是小病房。一说要让他出院，便伤心地哭泣。韩雅担忧他腹中的孩子，曾想请医生考虑堕胎，遭到了拒绝。一想到孩子，韩雅就大伤脑筋。后来，尊敬的邓大法官，日前一席长谈，不曾勾起你的兴致，实在抱歉。我也知道，这沉长而乏味的叙述非你所需，但我却克制不住从记忆中自然引申出的万缕思绪。这也是我们搞形象思维的人的职业病，望你们这些逻辑思维专家能够谅解。我之所以突然中断叙述，绝不是卖关子吊胃口，当然话说多了也真是有点累。我希望能改日继续介绍韩雅的经历，最主要的是为了稳定一下情绪。接着我就要触到那场可怕的10年噩梦。我曾发誓不再回忆那可怕的10年，整整10年的地狱生活，我能活过来就算是万幸了。如果你能谅解，我想把这10年简略过去。再说，我在这漫长的10年中几乎与世隔绝，根本不了解韩雅的情况。那个史无前例的文化大革命爆发时，我还在展览会筹备组工作。我甚至连这场突然发生的动乱意味着什么都没弄清楚，便被推到历史的审判台上。最初是受省委马书记的株连，他的罪名是什么，我到现在也没弄清。他的秘书、司机都没能逃脱厄运。我则是筹备组的工作人员密谋抛出来的。这些人对小雨208号英雄集体始终保持怀疑态度。后来又查出我的家庭出身有问题，在报社工作时思想也挺反动。最有力的证据是我当记者时发表的文章《
白纸黑字。后来我被遣送到大西北去劳改，直到四人帮倒台，我才得以平反。哼，这人世间有什么可值得我留恋的呢？父母的命运比我更惨，早在运动初期就被人迫害致死。我又不曾结婚，唯一使我惦念的就是韩雅和关海涛兄妹。回小雨之前，我先给韩雅去了一封信，很快我便接到了她的复信。傻牛，我的好乖乖，见了你的信，我真是傻了眼了。难道这信来自阴间？恕我直言，小雨水产基地的海狼们都以为你死了呢。文革中省城被迫害致死的人数也数不清。不久前，我和关书记还提起你，关书记特地给省委马书记去电话，请他调查你的下落。马书记也说你可能不在人世了。省委的档案资料均毁于动乱中，后来一场大地震全部报销。关书记还惋惜小雨水产基地损失了一个难得的笔杆子，这次真的变成鬼才了。谁想到你又突然冒出来了，我和关书记都欣喜若狂。回来吧，现在小雨水产基地又是咱们哥们儿的天下了。我和关书记从心眼里喜欢你。傻妞，你知道我不能没有你呀。告诉我们你的车次，我去接你。恳你，韩雅。我噙着热泪，反反复复地读这封信。人世间一切如旧，灾难总算过去了。诸神就位，不知新生活将是什么样子。我有一点感到疑惑，韩雅的信中不曾提到海琴。我和韩雅终于又见面了，在车站上，我们连握手也忘了，真是恍若隔世的感觉。最后还是韩雅先开了口：“天爷，你怎么头发都白了？你还是老样子，真的不曾变。”韩雅还是那么朝气蓬勃，仿佛过去的不是10年，而是10个月、10天。他在汽车上哈哈笑道：“运动初期我也懵了，谁知道这是怎么回事啊？从上到下乱成一锅粥，有人趁机想要把我置于死地。哼，我是干什么的？乱世中出来的人物，我还怕天下大乱吗？”他很得意，他说他也拉起一拨子人马，打关海涛打得比谁都狠。谁也想不到他是明打暗保，他揭露出很多关于关海涛的问题，都是瞎编的。骇人听闻。等到他爬上革委会主任的宝座，又一风吹，说事出有因，查无实据。第一个就把关海涛结合到领导班子里来了。第53集，他没挨揍，更没揍过人。我对这些都不感兴趣。海琴呢？我问。戛然住口，他的面色黯然了。过了一会儿，他悲哀地说：“不知道。”不知道？我问：“这是什么意思？”也许早不在人世了。他叹息。文革爆发后，海琴似乎还在住院。由于精神病医院也乱了套，不少病人全出院了。估计海琴也离开了，因为她该生产了。韩雅去精神病院找她时，已在大地震之后，精神病医院已是一片废墟。她也对得起海琴，始终独身。回到小雨水产基地，我便住进疗养院。10年的劳改生活拖垮了我的身体。就在疗养期间，我完成了《水平礁》这部小说，
后来便被调到省文联。这段的详细情况，我们在见面时再讲给你听吧。我有个想法，如果我能到法院去找你，也许对你的案子更有帮助。可能的话，也让我看看案卷，见见那个杀害韩雅的凶手，不知当否？盼你信誓。尊敬的傻牛，瞧，我也称你为傻牛了，你不会生气吧？提笔写信，发现落在笔上的是傻牛二字，我也愣住了。可见你那娓娓动人的故事已将我迷住。我忘掉了自己是个法官，变成一个感情易冲动的青年读者。其实啊，司法人员也不像人们想象的那样超脱。我甚至主张，法官应该比常人更富于人情。感谢你用艺术手法向我展现了韩雅所走过的人生道路。我的案中人的形象在我心目中形成了。中学时代的韩雅，流落社会的韩雅，到小雨水产基地去闯码头的韩雅，以及小雨湾渔场捕猎龙青鲨的韩雅，去死海试捕死里逃生的韩雅，栩栩如生啊！果然是个人物。话题必须扯回来。如此一个英雄人物，怎能在阴沟里翻船呢？多多怪事啊！更怪的事情又出现了。就在我从你那儿回来的转天，法院收到一封匿名信。又是匿名信。我们这个案子真是有点像侦破小说了。然而，这又是生活的真实情节。此信揭发，韩雅根本不通水性，用海狼们的话来说，他是个成色十足的旱鸭子。他在码头上落水而死，也没什么可奇怪的。为此，应该从轻处罚关寒海。我不知道你得知这一情况时将有何感想？怪哉！欢迎你到法院来。虽然你不是人民陪审员了，法院的大门并没有对你关闭。院长、庭长、书记员都还记得你。你可以以作家这一特殊身份到法院来深入生活。如果你能帮我们更准确地了解案情，更是求之不得呢。经研究，韩雅一案准备全面复审。计划的第一步是去小雨水产基地调查。欲来从速，到小雨水产基地去，你还是个难得的向导呢。紧紧握手。邓，去看守所提犯人的警车出发了。从某种意义上来说，老邓提审犯人也是为了让我对关寒海有个感性认识，同时也作为重新调查的开始。常常有这种情况，将检察院报来的材料驳回，或法院另作调查。使我最感兴趣的是那封匿名信，另外则是那枚小雨水产基地公章失窃案报失的党委公章。这枚公章居然在若干年后从关寒海身上发现，不能不令人感到惊奇。从而我忍不住猜测，这枚公章的出现对韩雅一案是否有着某种潜在的神秘关系。这匿名信的信封很普通，是小雨邮局发的，信笺也是小雨各百货店或文具商店出售的那种30年标准化的大众蓝格信纸。信封上写道：小雨地区法院院长亲启。由于是匿名信，自然没有寄信人的地址，信笺内容也很简洁，
而且简单到如同给法院寄来的一份声明或备忘录，内容是：致小雨地区法院刑事审判庭院长、庭长、审判员。作为韩雅一案的知情人，我有责任向法院提供如下证词：所谓被害人死亡前不谙水性，是个冒牌海员，货真价实的旱鸭子。我有充分证据说明这一证词，为此我呈请法院调查，韩雅被谋害之说应予否定。鉴于某种原因，我不愿公开出庭作证，但保留出庭作证的权利。一个知情人。老邓问我，阅后有何感想啊？奇怪。哦，怪在何处？这字似乎很眼熟。老邓一喜，你认识？我摇头，只是眼熟，记不清像谁的字迹了。哎，你熟悉的朋友在长郊渔业社都有谁呀？他提醒我。没有，只见过一个关社长，算不上熟悉。韩玄听说文革中被迫害死了，他的字我见过，也不是这样子。这封信发自长郊渔业社。老邓告诉我。你怎么知道？哎，你看那邮戳。我翻过信封的背面，确实有个很清晰的发信邮局的戳记，字样是长郊邮电所。老邓说，要想搞清楚这封匿名信的来龙去脉，只有去长郊渔业社调查。这封匿名信的出现对整个案情来说关系重大。如果韩雅真是个旱鸭子，这个案子就明朗化了。旱鸭子？我表示怀疑。这时去看守所提犯人的警车响着尖锐的警笛回来了。因为只是一般审讯，所以不必开庭。照例把犯人押到审讯室。审讯室就在审判庭的隔壁，有2扇门与外庭和审判庭相通。我和老邓进去时，案犯关寒海已经坐在靠墙的板凳上，一副寒光闪闪的电镀手铐套在关寒海的手上。他的头下垂，腰部也弯曲着，但仍不难看出他的身材健美而修长。他杀青的头皮上黑硬的头发茬儿莹莹闪光，这使得与头发衔接的皮肤格外白，白得有点瘆人。第54集。听到我们的脚步声，他的眉头微微抖动了一下，腰也弯得更深了。他那精济和萎缩的样子，在别的场合也许能让人可怜，在法庭上，任何颓萎的姿态都令人感到厌恶和憎恨。一个小偷或者杀人凶犯，伪装得越善良，对人的威胁就越严重。这种情况，我在执行人民陪审员职务时就早有体验了。因此，我对面前这个青年罪犯的第一印象极糟。关寒海，老邓说，把头抬起来，回答我的问题。他缓缓抬起头来，而且偷偷窥测我和老邓。好一个俊俏的小伙子呀！瓜子儿脸，这使他男性的气质中增添了不少女性的妖娆。一双细长的黑眉，2个黑而亮的眸子闪闪烁烁。虽然看不到一般罪犯那种惊悸或绝望的神态，却也掩饰不住深深的不安与忧郁的心情。他似乎想从老邓、我和这周围的环境中寻求某种气氛，却又不能得到满足。我为他的俊俏而遗憾。
如果他脱下身上的黑色囚服，如果他不像其他罪犯一样剃成光头，蓄上油亮的头发，穿上紧身皮裤和羊皮猎装，戴上舒美、康宁、时氏、奥马或尼可发变色太阳镜，骑着宝蓝色的丰田摩托，就是一个彪悍而又不失潇洒的新潮青年。小雨自由市场那些大把大把赚钞票的鱼贩子们，就是这个派头。关航海，老邓说：“你对法院复审的决定有什么想法？”服从政府决定，感谢政府决定。他忙垂头恭顺答道。好，老邓说：“回答我的问题，你何年何月何日出生于何地？”准确的出生年月日我记不清了，可能是1967年，也可能是1968年。你父母没告诉你吗？我很小便在外边流浪了。你父母的姓名、职业、住址？父亲叫关海，曾是长郊渔业社的社长。母亲叫关寒氏，曾是长郊渔业社的社员。现在何处？都在文革中去世了。作为例行讯问，老邓一项项提问着，我听着却骤然一愣。他的父亲是长郊渔业社的社长关海。如果我没记错，那年我和关海琴到长郊渔业社和水平礁灯塔去的时候，接待我们的就是这个热情而豪爽的老渔民。关海琴似乎讲过他的情况，他无儿无女，老伴有病不能生育。解放前，多少人劝关海再娶一个，他都一笑置之。关寒海怎说他的父亲是老关海呢？难道关海后来又娶了一个女人？不会，要不他妻子关寒氏病愈，恢复了生育能力。我这样瞎想，老邓提的其他问题便没有听清。例如他父亲何时去世，去世的原因均没在意。后来问题归到正宗，他与韩雅的关系，案发的缘由，案情，我才算把失散的思绪收拢回来，全神贯注地听。你最早与韩雅相识是什么时候？老邓问道。记不清了，大约有2年了吧。你们都有过什么交往？没有任何私交，曾找他批过条子，买过鱼，也是正常的业务交往。你为什么与他争吵，并把他推下码头？他不许我再到小雨水产基地来搞业务活动。除了推他下水，还有其他侵犯人权的举动吗？没有。你……老邓沉吟一下，拖着长音问道：“韩雅不会游泳，你事前知道吗？”关寒海愣住了。这一瞬间，一个惊异欣喜的神情在他眼睛深处飞快地闪了一下。他用近似做作的口气反问：“你说，韩雅不会游泳？”注意，我要你回答我，而不应该是我回答你。我不知道他不会游泳，他不可能不会游泳，大家都知道，他是著名的海上英雄。有其他人能证明你只是将他推下码头，而没有其他的伤害活动吗？他沮丧地说：“有就好了，当时旁边没有人，远处有人又都说没注意，就是看到了，谁肯为我作证呢？”问题又转到那枚公章。小雨水产基地党委的公章怎么到你手中的？老邓问。我捡的。在什么地方捡的？小雨水产基地
办公大楼厕所旁边的杂物内。什么时候捡的？记不清了。捡到这枚公章，为什么不交给小雨水产基地党委呢？我怕什么？怕惹嫌疑。审讯没有什么收获，老邓也没希望有新的发现。但他在验证什么，推敲什么，这点却瞒不过我。另外，他想从我这儿得到些什么。犯人送走了，他问我：“你对这个犯人印象如何呀？”怎么说呢？不要你猜疑、推理分析，只希望知道你的印象。我好像觉得他表里不一。什么意思啊？表面上看他很惶悚、很懊悔、很伏法，急于服刑，但总觉得那2只眼睛后边还隐藏着什么。老邓微笑不语，猜不透他的意思。转天绝早，我跟老邓去长礁渔业社调查。一路上，我默默地欣赏着海滩上的风光。与当年我和关海琴来时有所不同的是，一条平坦的柏油公路代替了那荒滩野路。我不禁缅怀起关海琴来了。文革后，关海琴不曾露面，关于他的情况有种种谣传。有人说仍在外地某精神病院中，也有人怀疑早不在人世了。韩雅也不知道他的下落。到长礁渔业社时还不到中午，长礁渔业社变得让人认不出来了。低矮破败的渔铺消失了，取而代之的是一排排红砖大瓦房。每个小院都有一座水泥刻花的小门楼，门旁还耸着一架架铁塔式电视接收天线。渔业社也更换了名称，叫长礁海产品开发公司。好大的气派！原来的渔业社办公室旁边新起了一座2层小楼，党政工团各部门都在那楼内办公。沙发、地毯、空调、吸尘器，比省委机关还阔气3分。第55集，开发公司经理是一个小雨水产学院的毕业生，他是渔民们集资保送去上大学的。说起来，他和故去的老社长还沾点亲，是老社长的一个3竿子打不着的远房侄子。老社长死的时候，他正在外地。他不喜欢回忆那可怕的过去，他喜欢介绍近2年长礁渔业社的发展。历史上从没有过的富裕使他陶醉，更令他陶醉的又是即将实施的宏伟计划。我和老邓都忘记来长礁的目的了，尤其我，心情之激动难以描述。长礁渔民们是怎么富起来的？他们采纳了韩玄多年来的研究成果，走养捕兼顾、以养为主的致富道路。小鱼湾慌了，我们却没被憋死。青年经理自豪地宣称：“我们将把小鱼湾养活，这不是吹牛。”他们已与香港的一个财团挂钩，由香港投资，在死海长礁外建100亩海虾养殖试验场。一旦成功，将把整个死海开发出来，只养不捕，让它变成一个海洋鱼类的大鱼圃。这不是白日做梦，与香港的谈判已经进入后期。这家香港财团也看中了死海，下决心动用现代化设备勘察死海。他们在西雅图、西非海岸和东南亚搞了不少养殖场，积累了丰富的经验。
后来话题谈到案件上来，老邓掏出那封匿名信，那青年人惊奇地说：“这是马先生的字。”马先生，香港来的谈判首席代表。我们能见到他吗？老邓问。当然可以，你们要晚来2天，他也回香港了。他的同伴早就离开这里去北京，怕是已经回到香港了吧？他留下来说要祭祀朋友的亡灵。说着，他让秘书去专家招待所找马先生。一会儿，秘书回来说，马先生一早就驾小艇从海路去水平礁灯塔了，还带着一个大花圈。提起水平礁灯塔，自然又说到韩玄。那青年经理说，外边传说的韩玄之死及12寡妇征西确有其事。韩玄死后，老社长将尸体海葬，而且封闭了水平礁灯塔。当时谁还出海打鱼啊？要灯塔也没什么意义了。如果开发死海，水平礁灯塔也要扩建，所以这座古灯塔荒废到今天。我和老邓决定到水平礁灯塔去。就一艘交通艇，让马先生用了。青年经理为难地说：“我们从岸上走。”我说：“那远得多，路又不好走。我走过。”他要为我们配备向导，考虑到眼下都讲承包，请个向导要花钱，便谢绝了。我和老邓从公司办公楼出来，简单吃了些东西，便向水平礁走去。我们必须抓紧时间，如果潮水上涨了，通往水平礁灯塔的礁群漏头便会淹没。再说，那个马代表随时都会返回，他走海路不易碰到。走在路上，我心头突然一动。老邓，今天几号？老邓说出日期。天哪！我惊呼，今天是小雨208号死难海狼的忌日啊！去水平礁哪儿还有路啊？当年的海边小径自水平礁灯塔封闭，就变得荒凉了。靠近长礁渔业社一带，有新建的海带养殖场，再远就只有阴森森的琅琊礁石群了。一片片死海特有的平流物在海面上缓缓流动着。终于看到水平礁灯塔了，那灯塔似乎还是老样子，黑郁郁的塔墙，尖利利的塔顶，立壳、藤壶、海苔，加重了古塔石墙的幽暗、苍凉的情调。呼啦啦，一群鸥鸟从塔顶灯栅处展翅飞出。这些鸥鸟超过1000只万只，哇哇哀鸣，形成一片闪光呼啸的云。来到灯塔下边，看见水边泊着一条船。看到船，我突然想起韩大伯的方头舢板，耳边又响起那橹机发出的咿呀声。那舢板想必也随着摇橹人的逝去而颓败腐烂了。眼前这艘是一只崭新的玻璃钢壳机动艇，一只用海鳗编制的无花枝花环平放在干净的船舱内。那花环垂着素绸挽联，上写：“献给葬身死海的海狼。”读着这副挽联，我的心弦引起强烈共鸣，只觉得胸腔有万顷狂涛在翻卷，似乎死海的众多鬼魂都向我涌来。我耳畔又响起出海打捞尸体时轮机的轰响，汽笛的尖叫，海狼们的呼嚎。
这花环是鬼船的精灵，是幽灵岛的招魂幡。我没有勇气向他靠拢。看！老邓跳上小艇说：“你来看呐，这挽联上的字迹和匿名信同出一辙。”我的眼睛却转向那阴森森的塔门，双耳捕捉塔内的任何信息。这时，如果从里边走出来的不是我们所要找的香港代表马先生，而是韩玄或小雨208号渔轮死难者的任何一位，我也不会发出惊骇的叫声。理性已经消失，我为感性所蛊惑。我所期望的是心灵的最大震动。你这家伙怎么跟傻了一样啊？老邓这时已从小船里爬上来。你看到什么了？眼都直了。我终于清醒过来。那位马先生肯定在塔内，进去看看。说着，老邓往塔门里闯。慢！我拦住他，脱掉鞋子。为什么？里面全是烂泥。还没迈进门，就被那腥臭的气息顶得喘不上气来。那气味如同一座刚发掘出来的古墓，朽古糟木，在地下封闭了上百年、1000年，一旦挖掘出来，比那生了蛆的臭鸡蛋还要熏人。再加上特有的心理作用，随时都会背过气去，晕眩倒地。老邓不愧是个久办案的老司法人员，他很沉稳，而且进塔之后懂得站立片刻，闭上双目适应环境。我和他静静地站了20-30秒钟，周围的景物依稀可辨了。